来之前我就想说印照片放照片嘛，然后把冰岛拍的这一组放出来就很简单的这样一个想法，对，然后感受一下上海啊，工作啊什么，就我第一次在上海待这么长时间，然后但是放照片的这个过程里面我确实有一些新的收获。这一次印照片的感受和去年印照片或者是之前很不一样，就我感觉我在渐渐进入一个空间，通过印然后通过对图像的一个控制，我感觉就我刚才说的这个反差拉开，我感觉我在渐渐进入一个没有去过的世界，就是这个是一个形而上的一个空间，这样子一个未知的一个空间，就好像通过这个反复不停印一张底片的一个过程，我好像进入到一个好像是一个无人的一个境地的那种感觉，一个就是什么都没有，然后可能只有一片雪的一个一个地方，对，就是一个很安静的一个地方，这可能是就好像是通过这样的工作好像在冥想一样，就到了那样一个地方，可能是精神上的。